你最多呀，只有1个月时间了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过好最后这段日子吧。许萌萌，你不会真以为我会喜欢你这样的货色？要不是你每个月倒贴给我业绩，我早他妈一脚把你踹了。现在我已经靠着成绩成为了组长，而你就是块抹布，我想丢就丢，丢就丢。王八蛋！去忙吧！你当老娘傻呀？你的工资就这么点吗？我最近有些头疼，我想留点钱去医院。就你矫情，3天2头有点小毛病就跑去医院浪费钱。我可告诉你，大宝可是长身体的时候，你赶紧把藏的钱给我拿出来，否则我饶不了你！为什么能这么对我？我说大姐，你不去菜市场，你来什么酒吧？我看他是被男人甩了，出来发酒疯吧。就这长相，被甩也活该。有本事你再说一次，我就说你怎么了？闹什么了？你要是再敢闹事，别怪我让保安把你赶出去。你等着！我要点你们这儿最贵的男模，要2个。美女，你先到包厢休息一会儿，男模马上就到。少爷，这几个老东西，仗着和董事长有些交情，竟然真敢灌你酒。我还没醉到不省人事的地步，我自己认识。干嘛呢我？不是说要2个的吗？不过这个确实好帅。有个房间8月。我2万块都给了，你竟然还想着逃单，你想得美！强扭，真甜。跑什么呀？哎呀，我明明已经花过钱了，弄得我跟强少了良家妇男一样。少爷好。昨天晚上我没回包厢，你为什么不出来找我？不是你自己说能找到路的吗？你在那嘀嘀咕咕什么的？我以为你们不喜欢那几个老古董，所以特地躲出去没回来。谁知道你被一个酒蒙子给……我警告你，这件事谁都不许说。还有，3点凌晨要把那个四眼妹给我找出来。四眼妹？这个女人是我生平见过最毒、最糟糕、最猥琐的女人。我现在就跟吃了一只苍蝇一样恶心。她是苍蝇，那你是什么？还住在这儿啊？是等着我去找吗？啊？好，走。
喂，许妈妈，他妈死哪去了啊？居然在上班，信不信我把你开了？吴海峰，你他，那你他，老子认你很久了，别再他的狗叫了！你疯了吧你啊！你信不信我？你信不信你再多说一句，我就把你拿着我成绩要供的事情报告给董事长，我看你能不能当这个经理。你别在这造谣啊！我今天要休假，我告诉你。还有，我之前每个周末无偿加班工资，赶紧打给我，否则我就去劳动委员会举报你。哎！爽！请问你们这儿能做全身改造吗？妹妹，你想要我什么造型啊？和现在变化大点就行。 No problem。停车！怎么了，少爷？合同落在酒吧了，回去拿。是。咱们的公司什么时候有这样的美女？这气质，没准是别人集团的女总裁。还有这个，到底行不行啊？这事就做不好。切！人所有的痛苦、纠结，就是因为还有无数个明天。如果注定我的生命只有一个愿望，这一次，我要为自己而活。许萌萌。 你以为你化了个妆，杨晨哥哥就会高看你一眼啊？杨晨哥哥说了，他看你一眼都觉得恶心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搞雌竞这套，整天一口一个哥哥哥哥的叫着，我也没见你下蛋啊。你记着，这个男人，他就是个垃圾。如果你愿意收废品，那是你自己的事情，但不要脏了我的眼，否则我连你这个垃圾桶一并收拾。许萌萌，你居然还敢还手！如果你现在给娜娜道歉，我可以让娜不追究你的责任。怪我，怪我，忙着抽他，忘记抽你了。疯子！啊，对了，你们今天不用去向吴海峰告状，多此一举。我今天就辞职。 上班迟到，下班早退，辱骂领导，殴打同事。许萌萌，你还有什么不敢做的？医生，我还这么年轻呢，怎么会得脑癌啊？这患病的因素啊有很多，工作压力啊、心情郁结都有可能会影响。我就说我怎么会得病，原来是天天在你这受这个窝囊气。真想看看你脑子里是不是傻，这种事情做不成啊？ 信不信我把你开？踩着员工的叶子当上了经理这个位置，还敢猪鼻子插大葱在这装蒜！告诉你，今天不是你要开除，是老娘我要辞职！我你这个贱，居然敢打我，今天让你付出代价！老逼子，我他妈你干了够多了，还干了我我说你怎么这么爱薅别人的头发？原来
是个地中海啊，感情自己得不到，就要毁掉别人呗。我刀宝还给我！吴经理说了，谁能捡到他的假发，就给谁升职加薪。升职加薪！吴经理，滚！都给我滚！其实董事长对我还挺照顾的，要不要打个招呼呢？孩子，你为什么拒绝在许氏集团工作？是在问我吗？我知道你有自己的主见，不想依靠我这个爸爸。但是，继承许氏集团是你的责任，你不能逃避。说许萌萌怎么忽然不把我放在眼里？原来她是董事长的女儿。这件事就这么定了，职位随你挑，但你必须来集团上班。董事长，哎，你是许萌萌。我记得你之前你谈下过一单几乎不可能的单子，怎么样？现在你的职位应该已经是经理级别了吧？这不重要，董事长，但是很谢谢您对我的认可。您是这一阵子以来第一个对我释放善意的人，我祝您健康长寿，儿孙满堂。谢谢你啊。吴经理都查清楚了，董事长确实准备安插自己的继承人来公司上班，不过什么职位还不清楚。完了！我许董事长、许萌萌，我之前怎么没想到这两个人一个姓呢？快去把许萌萌的离职报告追回来，有什么条件随他提。这继承人要来公司上班，和把许萌萌召回公司有什么联系吗？肯定是许萌萌这个贱人得罪了吴经理，吴经理想在继承人面前参他一把，让他在这个行业里彻底混不下去。思妍，来，3天后就去集团上班吧。爸，我自己的公司也办得很好啊，干嘛非要去许氏集团？我年纪大了，集团总归要交到你的手上。你是想当经理还是总监啊？爸，我不想靠董事长儿子的名号来获得工作，就算我要去许氏集团，我也要凭自己的能力来获得工作地位。好小子啊，有骨气，不愧是我许振华的儿子。少爷，找到了。什么找到了？那个女人，她是谁？我向酒保打听过，听说她在许氏集团工作。又是许氏集团，看来我是非去不可。杨晨、金娜娜，奸夫淫妇，男的偷业绩，女的偷人，两个人天生一对。杨晨、金娜娜，贱人，吴经理好心赏你一口饭吃，让你回公司，你却不识抬举，扰乱办公环境。你们找我回公司，无非就是平时欺负我、欺负惯了，看不得我突然的反击，想要伺机报复。就算你知道又怎么样？像你这样的人是配一辈子活在泥潭里。你费尽心思想要翻身，但只要我轻轻一推，你就万劫不复了。就算万劫不复，我也要拉着你和杨晨两个人一起垫背。许萌萌，你居然还敢来！今天我就新账跟旧账跟你一起算。想跟我动手是不是？我让你白刀子进红刀子出，我扎你肾！这杨晨可真可怜，英文不输，居然碰到这种前女友。是啊，还好和他分手了，不然真是家门不幸。可怜，他对我摇尾乞怜，让我把业绩让给他的时候，你们总不说他可怜。
他是我男朋友，却搂着鸡蛋蛋让我滚蛋的时候，你们怎么不说可怜？现在你们一个个站在道德的制高点上来指责我，你们不觉得自己很虚伪吗？许萌萌，你脑子有病吗？你今天对，我就是脑子有病，信不信我杀光你们所有人？许萌萌，你干什么？老娘爱干什么干什么。杨晨、金娜娜，道歉。吴经理，你有什么事情就直接说，没必要搞这套。萌萌啊，我看你之前都是很内向啊，怎么最近内向？话没必要说这么好听吧？不就是胆小怕事，所以才让你抢了我的功劳，坐上这个总经理的位置。过去的事就不要提了嘛。虽然我很欣赏你现在的个性，但是你对领导是不是能稍微的尊重一点点呢？别说你现在就是个总经理，你现在就算是董事长，我都不怕你，我现在谁都不怕。说得好，我们集团呢就需要你这样面对权威、不卑不亢的员工啊！经过我们高层一致决定，许萌萌，你现在的职位是销售主管，杨晨现在是你的手下。主管？没错，我们认为你这样的人才现在还是个专员，实在太屈才了。我不管你是给我挖坑，还是真的想让我升职，但我现在都不需要这份工作了。看来董事长的女儿还是对之前的事耿耿于怀。希望许主管能够接受这份调动啊！哦，为了补偿你，我特地向上级申请，将你的年薪提高到50万一年。50万啊，50万只是最基础的薪资，你的销售提成也提高了2个点，算下来年100万不成问题呀。这样算下来，就算我只能活1个月，也能拿个10万，够我买个风水好点的墓地了。哎，你这是干什么你？把你刚刚说的话再说一次，我要拍下来，留作证据。证据？难道他是要发给董事长告状？考虑到你过往的业绩确实非常突出，所以你的薪资直接提升到月薪20万这一档，跟我一样，还满意吗？对了，杨晨这个人做事不太靠谱，我想再多招几个人进部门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完全没问题。销售部招新，董事长还亲自前来，真是欣欣心疼啊！这要说不是妇女，谁信呢？看来董事长就是来给女儿撑腰的。之前就听说，董事长让继承人在公司里练，看来不是传闻。公司内部最近有一些关于我的传闻，我希望大家专注工作本身，不要把心思用在歪门邪道上。谨遵董事长教诲。谨遵董事长教诲。这个男模怎么会来？难道是行情不好？可是他的身材形象不像是行情不好的样子，要是来敲诈我的。你们先自我介绍一下吧。面试官您好，我叫刘薇薇。你看这个挺不错，常青藤名校毕业的。名校毕业的怎么会去做鸭子啊？我看您的履历还是很优秀的，为什么会选择这么一份基础的工作呢？想做些改变吧。哦，原来是想从良。看来之前在酒吧应该是有苦衷吧，就听他了。
新来的，上午10点前打印10份给我。哦，还有，我每天早上有喝摩卡咖啡的习惯，以后每天给我送一本，记住，只要手磨的。有病！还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啊！难怪许萌萌会把你招进来，真是一个脑不会转筋的。你要是还想在销售部门待下去的话，就照我说的做，要不我今天就让你滚蛋！一大早的，是谁在这里狗叫啊？这个新来的现在还在试用期，我一个销售部组长使唤他去买杯咖啡，不行吗？杨组长，你说的很有道理。那现在我这个销售主管有点饿了，你也去给我买点早点呗。手磨豆浆的温度要控制在不多不少，刚好70。韭菜鸡蛋饺子里不要韭菜，不要鸡蛋，再来一碗粥。要城南那家排队50米长的网红店。许萌萌，别太过分了。过分？你难道没有听说过官大一级压死人吗？既然你自己这么喜欢使唤人，我也让你尝尝被使唤的滋味了。你刚刚怎么说来着？如果你还想在销售部门待下去的话，就按我说的做，不然我今天就让你滚蛋。好，给我等着。这个男模该不会被我迷住了吧？许主管，我是不是在哪见过有吗？我怎么不记得了呀？完了，不会是被他认出来了吧？好色女上司睡了无辜男下属，我这都快死了，也没留下个好名声啊！啊，那应该是我认错了。对，没错。许主管，马上就到30周年庆典了，我特意给你留了个主桌座位，就在董事长旁边。吴经理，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让你最近的态度有了一定的改变，但是这个特权我并不需要。许主管，你不用有什么心理压力，这都是你应得的呀。不瞒你说，1个月之后我就会离开这儿，不再做销售了，所以你做这些根本没有任何意义。 1个月？难道是我弄错了许萌萌的身份？这次的周年庆务必要办好，届时我会通知集团众人，我1个月后把公司传给继承人的决定。现在请不要走漏风声。不瞒你说，1个月之后我就会离开这儿，不再做销售。难怪不做销售了，原来是要直接继承公司啊！许萌萌果然是董事长的女儿。什么？许萌萌是董事长千金？那我不是亲手断送了自己董事长女婿的前程？曾经的我，努力讨好每一个人，却依旧过得如履薄冰。如今我的生命只剩下不到1个月了，所有的好运却忽然降临。许主管今天真是光彩照人呐！相比之下，整个宴会厅都显得暗淡无光啊。那我们忙去了啊。许萌萌，这是公司周年庆，不是什么不三不四的场合，你穿成这样给谁看呢？你能当上这个销售主管，没少干什么特殊的事儿吧？我看你是泪腺连膀胱两眼珠子肾尿吧，看什么都骚，嘴真脏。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把脏话说出来，嘴巴才会干净，不然把脏话咽下去，这心可就脏了。杨晨哥哥，
这个许萌萌仗着升上了主管，就不把我们放在眼里了，而且还在周年庆这么重要的场合满口脏话，简直是丢尽了集团的脸。你一个基层小员工，居然敢说主管坏话，谁给你的胆子？那我就是看不惯他那么目中无人的样子嘛。他可以羞辱我，但是你忘了，他故意针对你的事了。要不是因为你这个贱人故意挑拨我跟萌萌的关系，我能误会萌萌吗？少爷，今天集团的人都到齐了，咱们正好把那个色胆包天女人给抓出来。晚上温度低，别着凉了，我会心疼的。你在干什么？萌萌，自从跟你分开之后，我食不知味，夜不能寐，总是回忆起跟你在一起的年月。我之所以跟你提出分手，都是听了这个贱人的蛊惑。我现在知道错了，我们和好吧。杨晨，其实我和你分开之后，也吃不下睡不着的，吃不下饭，是因为看见你这张脸就反胃；睡不着是因为害怕做梦梦到你成噩梦。妈妈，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，所以才说的这些气话，对不对？你之前那么爱我，连业绩都舍得给我，怎么可能说放下就放下呢？你还好意思说？妈妈，杨组长把冒领他人业绩说的这么冠冕堂皇，这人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也敢来管我的事儿？冒领他人业绩，骚扰公司的女同事，像你这样的蛀虫还能留在公司，确实是高层的事。你一个底层的小员工，居然敢跟高层评头论足，人家萌萌什么都没说，怎么？你当你是董事长儿子呢？萌萌，别看这小子长得人模狗样的，其实啊，他就是对你心怀不轨，所以才从中使绊，不让你跟我和好。人家年轻帅气，宽肩腰窄，气大，气量很大。就算对我图谋不轨，我也乐意啊。不然我跟你复合，图你什么？年纪大，能力差，还是长得丑？萌萌，我要让你知道，只有我才是能够站在你身边的男人。至于你，我不会让你好过。各位来宾，我宣布许氏集团30周年庆典正式开始。有请许董事长上台致辞。30年来风风雨雨，许氏集团的发展离不开在座的每一位员工。我诚挚地向大家说一声谢谢。同时，我也要宣布一个对许氏集团有着重大意义的决定。什么决定？我之前听小道消息说，好像是董事长要退位。退位？那就是下个月，我将正式退位，把许氏集团交给我的继承人。这老逼灯干嘛？一个劲儿的朝我挤眉弄眼。接下来，有请许氏集团继承人上台致辞。我不上了吗？看来我们的继承人不太习惯这样的场合。他之前也曾经跟我说过，想靠自己干出一番成绩。既然离我正式退位还有1个月的时间，我也想看看他究竟能在销售部
干出什么样的成就。董事长的意思就是说，继承人在咱们销售部做事，那岂不是我们身边的同事都有可能是隐藏的身份的富二代？我没出现，是不是整个集团的人都对继承人的身份充满了好奇？完全没有，而且他们好像都在说董事长的继承人另有其人。开什么玩笑！我爸的继承人除了我还能有谁？说是你的上司许萌萌。哈？不可能！可是他们说的有模有样的，还有人说亲耳听见董事长说以后公司就是他的。少爷，有没有种可能你在外面还有一个妹妹？那他替我出头，帮我说话，还夸我少爷，你说哪个员工怎么在公司跟在家里一样，看谁不爽就怼谁？这分明就是有背景。真是。少爷，这个女人的姐妹可能是真来和你争家产的。许主管，这个是我妈妈从乡下寄过来的鸡蛋，特别新鲜，都是土鸡蛋。我妈叫我一定要带给你啊！好，替我谢谢阿姨啊。不用客气，收好收好啊。许主管，这是我点的奶茶，正好买一送一，多一杯给你喝。不是，你拿。许主管，这个是苹果，多吃对身体好啊。你们搞什么呀？突然都对我这么热情，难不成偷看我的体检报告啊？这么多来拍马屁的，难不成还真是我爸的私生女？是苹果不？我那边东西吃的很多，你要是想吃什么，随便都可以去拿。许主管，他们这么巴结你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背景？我在单位弄这一套，成何体统？许主管，喝我这个，我这是有机奶，营养好啊！对了，今晚和远程集团有个酒局，如果您嫌晚的话，我陪许主管一起去，结束送许主管回家。这小子什么来头？拍马屁拍的比我还快。你平常不是最烦这种酒局吗？怎么突然主动请缨？想近距离跟许主管学习，这样进步快一点。我这个人嘛，没有什么别的爱好。这一嘛，就是喜欢喝酒；这二嘛，就是喜欢美女。贵公司派许主管来和我洽谈，真是戳进了我的心窝啊！王总，您这一喝多就容易忘事儿，不然我们先把合同签了。哎，合同先不急，先陪我喝一杯。好酒量。哎，这位看着有点眼熟。他是我们销售部来的新人。王总，您这眼力也是大不如从前啊。新人啊，主管都喝了一杯，你个新人不给好好喝几杯，意思意思啊？以后要开车，不方便。什么意思？你个新人敢不给我面子？你们几个是吃干饭的吗？什么是规矩？许氏来了可能不懂规矩。本来你只要敬王总一杯，但你敬酒不吃吃罚酒，那这里面的酒你不喝完，别想走。你等等。酒我喝了，人我也饱。几个月不见，许主管不仅人变漂亮，这脾气也变爆了，有个性，我喜欢。不过你这新人也太不懂规矩了，你光喝杯酒恐怕不能够吧？那王总想要什么？这份合同可是3个亿的钱，你们销售你们拿到。许主管既然赚了这么多，不给我点什么好处？我赏你2耳光，要不要？
臭娘们儿，给你脸了是吧？这种烂人根本就不配合许氏合作，让你在业界出名。你把他打了就算了，合同你别撕，小不忍则乱大谋。让我从业界出名，你什么档次？就你这种小蚂蚁，我随随便便就能碾死你。今天你们两个谁也走不了。我就凭你啊！这男模身手还挺好的嘛。站着别动。他妈的！这年轻人拿来我！你们两个废物，赶紧去找餐厅经理，把他俩给我抓回来！我说，我怎么每次遇到你就免不了要逃跑啊？逃跑？没什么。你刚刚怎么有胆去踹王远成的？你不怕他一不小心去告诉吴海峰，然后就把你给开除了？以他的资产和实力，还没那个实力动我。可以啊，你够招。怎么有点晕晕的？你怎么变成两个你了？刚刚为什么要听王远成的话喝酒？明明有董事长这层关系，为什么拒绝？你别吐啊！你要说什么？算了，走吧。冰凉凉的。傻瓜，替别人喝酒把自己喝成这样。你不是别人，你是我的人。我还要看主人呢。你长得好帅呀！你这样我没法拍摄。这触感为什么和当时一样？许萌萌，许主管。我你就没什么想对我说的吗？有啊，那个被你撕掉的合同，你打算今天怎么跟吴海峰交代啊？不然你就推我身上算了。你一个新人，要是被他抓到了把柄，肯定就得拎包走人了。我不是说这个，昨天在车上。昨天在车上，我就睡着了呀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你都不记得了吗？你对我做了什么？合同没签成就算了，居然还被撕毁了！现在远程集团要上门追究我们毁约。合同是我撕的，有什么问题我一人承担。老姑奶奶，您就别替这个新人背锅了，我都调查清楚。一切都是因为这个新人而起，你不用干了，居然还敢连累许主管，更是罪不可恕。吴经理背着我就是这么办事吗？
董事长和远程集团的事儿您都知道了。今天要是不在，你是不是就准备开除一个最基层的员工来给我交差呀？事情我都了解了，起因是远程集团的王远成先对许主管动手动脚，这位新人也是为了给许主管出头才撕毁的合同。什么？这个王远成真是当大包天！我已经下令停止一切跟远程集团的合作，并告知全行业封杀王远成。董事长英明啊！这个王远成居然把主意打到董事长女儿身上，真是踢到了钢板。以后把事情调查清楚再做决定，不然我不介意找个更有能力的人来做你这个位置。是，董事。董事长人真不错，还替你出头。诶，昨天的事情只有我们俩知道呀，董事长是怎么知道的？可能是餐厅里别的人说的。是吗？受了这么大委屈，为什么不跟董事长说？我又跟董事长没什么交情，不好意思麻烦他老人家的。没交情？交情总有用完的一天啊。打铁还需要自身硬。虽然董事长不怪罪咱俩了，但我们毕竟弄丢的是3个亿的大单子，于情于理还是得替公司补上这一点。没看出来啊，你还挺有主人公意识。这你就不懂了吧？公司把我当牛马，我待公司如初恋。打电话去了。喂，张总吗？哎，陈总，喂，李总，我是许氏集团销售小许啊。您之前一直想要的米国那批医疗器材，现在有3亿左右的货源，您现在还需要这批器材吗？我不要。您看，别烦我。笨死了。许氏集团有笔3个亿的订单，用我自己的公司签订合同。我怎么突然睡着了？这个延盛集团的要跟我们签订合同啊！那个延盛集团的老总真是帮我大忙了，我改天一定会上门拜访他。感激他。外面有很多公司都想和我们签合作。少爷，昨天晚上什么情况？用咱们公司和许氏集团签合同，那不就把钱从左口袋分进右口袋了？我有自己的节奏，别管。那个女人的身份查清楚了？我试探了她好几次，她都不像是和我爸有关系。她的行事作风这么奇怪，还有那个吴海峰这个马屁精对她马首是瞻，她肯定不简单。没准她就是个敢于和不公正说不的人。少爷，你不会被她迷住了吧？我只是觉得，仅凭公司的谣言就觉得她是我爸的私生女，草率，太草率了。少爷，她可能是你的同父异母的亲妹妹，你可不能对她动心了。你胡说什么？我的意思，这位是你朋友？我怎么从来没有在公司见过他呀？他是我前公司的同事。前公司？他还管你叫少爷？看来也是个男模了。我不是，你们胆子也太大了点儿！现在可是在公司里，称呼能不能改改啊？他叫你少爷，多明显！你知道少爷的身份？倒也不是很清楚，就是觉得你们这样叫，万一被有心之人听进去，会有麻烦。以后我让他们别这么叫了，不然都知道我是董事长儿子，我这行事也不方便。他们还不止一个。
他们都是这么叫的呀。我去，现在干这一行的，不隐藏一下了吗？小许啊，你现在是销售部的员工，你要摆清楚自己的定位。以前那些该舍弃的，就要舍弃掉。听着，能弃暗从明，很不错。弃暗从明，适配。少爷，这个女人不简单，她可能已经知道了你的真实身份，所以董事长一事矢口否认。他刚刚明明是在关心我，哪有你说的那么复杂？该死的恋爱脑！有什么？啊，少爷，我说你要是不信的话，咱们可以调查一下这个徐萌萌，没准有新的发现。喂，妈，死丫头！上次我让你打过来的钱，为什么还不到账？我看你是皮又痒了。我上次就和你说过，我头疼的厉害，要去医院看，你一句关心话都没有，现在也不问我怎么样了。你知不知道医生说我是脑？少在这装病哭穷！我可告诉你，大宝现在谈了个条件很好的女朋友，我不能让你拖他后腿。许大宝谈女朋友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凭什么要我出钱啊？他可是你的亲弟弟，之前你的工资卡差不多只能付个房子的首付，现在他谈对象，肯定得有辆能拿得出手的车。我记得你爸爸死的时候给你留了张30万的存折，赶紧拿出来给你弟弟买车。妈，如果我和你说我马上就要死了，你还会这样逼我吗？妈，我比清北的录取线还高出20分。哎呀，家里没有钱供你念大学，我已经给你联系好了附近的师范，不用学费，每个月还有1000块钱的补贴。你呀，就别做白日梦了。妈，我考了全班前20名。哎呦，大宝这次考了前20名啊，真的是太厉害了。来，这是妈妈给你的奖励。谢谢妈妈。你看，前20名。哎呀，我知道你从来就只在乎许大宝，不喜欢我。可是如果我现在告诉你，我马上就要死了，你还会这样逼我吗？死丫头，你净说晦气话！别说你现在活蹦乱跳的，就算你要死了，你也得给我死到公司去，算工伤拿赔偿，这样还能再多点钱给你弟弟装修房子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从今天开始，我和你和许大宝再无关系。许大宝要谈女朋友可以，你要他自己出钱，打工也好，要钱也罢，我再也不会给他1分钱的。既然你们不仁，就休怪我不义。我赚的那些钱，死后我1分钱也不会留给许大宝。我堂堂许氏集团经理，光天化日让我跟踪一个女子，传出去我怎么做人？少爷，注意隐蔽，这个徐萌萌一大中午就来银行，肯定有鬼。我想知道他跟董事长到底有什么关系。人这辈子最大的悲哀就是人死，钱还没花光。我这要是死了，还不知道许大宝会拿我的遗产做什么呢。不如就趁这20天的时间，把它全部花光。小姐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到您吗？我要取钱。您要取多少？全部。您账上一共有1568241块6毛，请问您确定要全部取出吗？对，全部。不知道您是出于什么目的要取这么多钱？为了花光。这个应该能全部装下吧？可以，可以。这个就是金钱的重量。少爷，
这许萌萌一下子弄出这么多钱来，肯定是董事长给的。不愧是全云城最豪华的餐厅，这要是放在以前，我估计连多看2眼都不敢。不好意思，为了给尊贵的客人提供最好的服务，我们餐厅只接待会员。女士，您还是去别的地方用餐吧。那要怎么样才能成为会员？也不多，只需要您一次性网卡里充值10万元就可以成为会员。确实不多，我还以为要几百万呢。您看10万元你这边怎么支付呢？现金你们收吗？什么？现在我可以进去用餐了吗？当然可以。这个，还有这个，除了这几个不要，剩下的都给我收。经理，这得是什么样的家庭啊？我也是第一回见到吃顶级食材吃出路边摊才不可。可能这就是有钱人的生活。少爷，这家餐厅没有签身家是不敢来的。这许萌萌视金钱如粪土的样子，分明有背景。你好，尊敬的会员，今天的用餐你还满意吗？非常满意。你们这儿是不是需要给小费啊？您就看情况，稍微给一点就行了。够吗？这也太多了吧？哦，这些就足够了。钱还有人不要的呀？给你了。董事长，许主管，你也在这用餐？是啊，没想到这么凑巧能在这儿碰到您。上次远程集团的事情还没谢谢你呢。那个王远成啊，作风不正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没有的事，多亏了董事长替我们做主。我本来还担心这些小事您不会亲自过问呢，所以也没胆主动跟您说。我也是之后啊，听你那个手下许思言跟我说起，我才了解到事情的真相。他和您说的？是啊。那他为什么不承认呢？您的专属至尊包装已经开好了，请随我一步用餐。今天就不用了，我就在这儿用餐吧。许主管，你不介意陪我这个年过半百的老头子在一起吃点东西吧？当然不会，董事长能邀请我一起用餐，是看得起我嘛。那我可就做喽。少爷，你悬着的心彻底死了。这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主动约我喝酒，这可不像你啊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遇到了点问题，想你问一下解决方法。朋友，那我倒想知道，你这个朋友遇到什么事儿了？他喜欢上自己同父异母的亲妹妹了。你喜欢上自己妹妹了？不是，你那个朋友喜欢上他的妹妹了？他一开始也不知道那个女孩就是他亲妹妹。不是，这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你帮他想想以后应该怎么办。他们还是上下级关系，每天都要见面的那种。没发生吧？这还用想啊？这当然是以后断了联系，再也不见面啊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有一点我挺好奇的，你那个朋友怎么就那么确定自己就莫名其妙多出了一个妹妹？我要是你那个朋友啊，我就去做一个亲子鉴定，免得到最后真闹出一场乌龙来。我替我朋友谢谢。
一个好消息，一个坏消息，你想听哪个？安乐社还有个外派名额，你想认吗？鉴定结果出来了，你和许小姐没有亲缘关系。少爷，你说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你不是董事长亲生的？滚！我有事和你说。什么事儿？这么什么？没长眼睛啊你！这个蠢货怎么办事的？萌萌，没砸到你吧？现在的他和当时的我又有什么区别呢？你没事吧？少在这儿假惺惺的，风水轮流转。别忘了，之前也是像狗一样跪在我脚边的。许萌萌，我不好过，你也别想好过。来人，把这个疯女人给我拖走！放开我！萌萌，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能不能在你爸面前多美言我几句啊？我都已经在销售组长这个位置待了1年了。我爸？消息还没公开，我懂。什么消息？我爸不是早就已经去？他的意思是，他不会选择你。要是你这个小人，我早晚会让你滚出公司的。你干嘛？你刚刚为什么不让我把话说出口啊？你知不知道公司其他人把你当董事长女儿？什么？不是这么离谱的谣言，他们是怎么传出来的？也不想想，我要真是董事长女儿，我早回去继承家产，啥子才多销售。哦，我说呢，之前对我爱答不理的同事，忽然就对我热情起来了。也是，如果没有这一层被误解的身份，我又哪来这样的好运气？你呢？你也是因为这个才和我做朋友的吗？当然不是，你勇敢、正义、单纯，是个很好的朋友。你根本不知道，我比任何人都希望你只是你，而不是董事长。谢谢。他们是因为误会你的身份而对你百依百顺，如果他们知道真相，肯定会报复你。没关系啊，我不怕。他们如果想要欺负我、报复我，就让他们尽管来。有时候真的不知道你的勇气是哪来的，总是睁着一副天然的法律。不过，我还是希望你可以有人依靠。董事长对我这么好，你说如果我在背后冒名顶替，他会不会生气啊？别担心，他不会的。啊？为什么？不是你说的吗？董事长人很好的。大宝，干嘛？快，你快过来！干嘛呀？你快过来看看，你姐姐那个赔钱货有没有把钱打到账上？妈，那个贱人不但没给咱们打钱，还把咱们账上所有钱都卷走了。你说什么？我找许萌萌。你要干嘛？我找许萌萌，你叫我懂人话吗？你知道他什么事儿？砍死他！我要砍死他这个不孝的行了吧？她是我姐，去，还得给我滚出来！许萌萌，许萌萌，出来！萌萌，外边谁啊？没事，老家来的疯子。交给我，我帮你把他们撵出去。别在这叫了，我们许主管说了，不认识你们两个，你们两个就是疯子，快滚蛋！哎呀，这个不孝女呀，花光了我的养老钱，现在变成主管了，不认识我的亲娘和他亲弟弟了。我要打电话报警，把他抓进去，让他吃牢饭呢！啊，对，我姐今天要是不出来，我们就不走了。我呸！我们许主管那可是董事长的女儿，你们两个穷逼是什么玩意儿？也敢来攀亲戚？我今天就要替许主管好好教训一下你们两个不知死活的东西！那死丫头能是董事长的女儿？那我还是董事长他老母呢！
你怎么亲自来了？今天要是敢不给你弟弟钱，我就大闹你们公司，你的这份工作也就别想要了。看样子他们两个和许主管真的认识。不会吧？这老婆婆说是许主管的他妈，许主管不是董事长的，董事长怎么可能眼光这么差呢？哎呀，各位给评评理呀！我一把屎一把尿的把他拉扯大，现在他出息了，翅膀硬了，就说我和他亲弟弟是两个疯子，还偷偷的转移了家里所有的钱呀！我现在找他要几万块，他都不肯给呀！我看看要怎么做吧。哭啊！你闹够了没有？拿钱！还钱！你跟我来，我带你们去。现在就去！来，大宝，现在就去！不是带我们去取钱吧？这什么鬼地方？这是，看看。忘记和你们说了，卡里的钱都被我花光。不过你们也不用太担心，毕竟我之后赚的每一分钱也都和你们没关系。你个败家女，100多万你都敢花呀！哎呀，那可是你弟弟的房子和车呀！你个死丫头，给我把钱还回来，不然就算让你发些逃费，我也要你还清这笔钱。这银行卡里的每一笔钱都是我省吃俭用赚回来的，我花我自己的钱有什么不敢的？哎，放开你弟弟！你这个疯子，你要干嘛？哎，你最好别大呼小叫，否则没准我一不小心大宝就掉下去了。别！这里可是100米高的大楼，从这儿摔下去的话，也就是一滩肉泥巴。他可是你亲弟弟，你要是敢动他，我就让你偿命！好啊，反正我还剩1个月不到，我就死了，不会让大宝在黄泉路上孤单。你在胡说什么？哇！你来救我呀！这女的她只是纯疯子呀，她呀！我没骗你，我被确诊脑癌晚期，只剩不到1个月的寿命。怎么会是这样？你死就死吧，你拉我陪葬干什么呀？妈妈，你别冲动，咱们许家就你弟弟一个男丁了，就算是你走了，也得有人给你立个牌，逢年过节给你烧个纸钱啊！我这还没死呢，你就把我给后事安排上了。妈，我叫你一声妈，你真是好有本事啊！妈妈，咱有话好商量，你快放开你弟弟！你把许大宝带到我公司来大闹一场，又是哭又是砍人，你们夜里就只有想过钱，你有想过和我好好商量吗？妈不给你要钱了还不行吗？你快放开大宝！姐，我还没娶媳妇呢，我想生个儿子，我真不想死啊，姐！没出息的东西！没事什么事？你个白眼狼，当初就不应该把你生下来，就应该把你这坏心肠的淹死在马桶里。你生我养我一场，我该还你的前26年就还清了。反正我现在也没几条杀一个不亏，杀2个血赚。我想有你们陪着我，我还不至于太疯子，你疯子！你们是谁呀？你们要干什么？哎，干什么嘛？想让你陪我们哥几个好好玩玩。救命啊！救命！他妈的，不想死的给我滚远点儿！哎呦！哎呀！你他妈的不怕死啊？老刘这边啊，已经压迫到神经了，脑癌晚期，你最多就剩1个月的寿命了。反正也没几天好活了，早死晚死都得死。来啊，有种就捅死我！上！大哥，这娘们好像说你傻了，我他妈不知道啊！妈的，还有真不怕死啊？啊！我治你！我告诉你，打死你！打死你！这是疯了吧？我告诉你们，我今天上午刚开的精神病证明，有种来领走！来啊！这算你妈狠！站住！老实点！老同志，
你非常的勇敢。这个头目是我们执法队一直追捕的几起案件的主犯。感谢你对社会治安做出的贡献，这个我先替你保管，给我带走。歹徒能够顺利归案，得益于许萌萌同志见义勇为的行为。在这里，我代表治安司所有成员以及云城市所有的市民，向许萌萌同志致敬致谢。这位就是我们的英雄许萌萌同志。各位媒体朋友，我现在向大家宣布，为了表彰许萌萌同志见义勇为的英雄事迹，治安司现授予许萌萌同志云城市见义勇为先进个人的称号，并授予奖金10万元。我不过是挥了2下菜刀，这一切来的也太不真实了吧？许小姐，请问您现在心情是不是非常激动？还好。当时面对着歹徒手中挥动的匕首，您不退反进，甚至出言激怒他，吸引了他全部的注意力。那一刻，你紧张吗？刚开始有点，不过后来就不紧张了。您不怕死吗？不怕。真的不怕吗？不怕。是大限将至了吗？各位媒体朋友，我现在向大家宣布，为了表彰许萌萌同志见义勇为的英雄事迹，治安司现授予许萌萌同志云城市见义勇为先进个人的称号，并授予奖金10万元。妈，怎么了？你看那个见义勇为的是不是许萌萌那个贱人？前脚还想逼死人们，后脚就成了平民英雄了。大宝，你放心，妈一定会把属于你的钱一分不少的拿回来。倪英雄，你醒了？不用这么叫我，挺别扭的，叫我小许就行。小许同志，再次感谢你的见义勇为，你辛苦了。其实我也没做什么，之前的称号和奖金都受之有愧。你知道吗？你刚才突然间晕倒，可把我们给吓坏了。是不是跟歹徒搏斗的时候留下了什么隐患？要不要做一个全身的检查？费用就由我们治安司来出。不用浪费医疗资源了，反正我是虎面的女儿啊！姐姐，你来干嘛呀？请问您是？我是他亲娘，我是他亲弟。能教出这样一位女儿，您也是一位伟大的母亲。哎呀，其实我女儿能见义勇为，我一点也不意外。她小的时候，我就对她说，要对别人的生命看得和自己一样重要。所以她在小的时候就救助过10来个邻居家的小孩，20多条流浪狗，还有一只奄奄一息的大熊猫。瞎话编够了没有？还奄奄一息的大熊猫，你懂法吗？那可能是妈记错了。你说说你，自己都脑癌晚期了，你还想着救助别人，真是个傻孩子。阿姨，您说小许同志他是脑癌晚期，是真的吗？千真万确。yes， 就这我都有了，就叫抗癌勇士见义勇为。不行，这么好的题材，制作一个报道呢太浪费。我要做专访，在各大平台黄金档上映。我不同意。我不太懂媒体这一块，如果去做这个专访，能够钱吗？咱不说这10几万的报酬，就单单你成名了之后，随随便便手机上开个直播，那打赏都是分分钟几万上下。哎呀，萌萌呀，
你赶紧出院，咱们配合记者去做这个专访。你们要是这么喜欢上电视，就自己去，反正我不去。其实妈只是希望能有更多的人记住你，这样就算你走了，也还能活在大家的心里呀。没有这个必要。如果你们这么爱露脸，就去上一档亲子节目。反正许大宝到现在也顶多就是个20来岁的巨婴。走开！手机借我一下。这个是我的电话，你们回去了之后有空就给我打电话，报重的事情，阿姨你不用担心啊。您放心，我一定会言不如尽。难道是上次我妈来闹，彻底让我在公司待不下去了吗？欢迎许主管回家，许主管，我们想念你。新闻的报道我们都看到了，许主管辛苦了，许氏集团唯有你这样的员工而感到骄傲啊！其实可以不用这么大张旗鼓的。您是什么身份呢？居然用自己的安危去换普通人的生命。我也是普通人啊，我懂的。许主管，等我来一下。董事长，您找我是？许主管，你的英雄事迹我可是都听说喽。干得不错，真是妇女情深呐！贱人，明明跟本和董事长什么关系都没有，还敢狐假虎威，先让你得意2天，等你最风光的时候，我就让你身败名裂。娘，你没受伤啊？啊？我没事。早知道我就不去出差了，这样你就不会一个人遇到这些事情。哎呀，你别担心，你看我不是好端端站在这吗？许萌萌，你有没有良心啊？你知道我看到这些新闻的时候我有多担心，也不知道给我哪个电话。所以我这不是一出院就来上班了吗？就是怕你担心。是呢？当然是真的啦。那你答应我，下次再遇到这种事儿，不要把自己的生命置之度外。许思妍，如果有一天你发现我不在了，你会不会很难过？什么叫不在了？你要去哪？哎呀，就假设嘛。你对我很重要，我不会让你离开我。哎呀，知道啦，姐会一直罩着你。吴经理，我实在是不忍心看许萌萌把您和全公司的人都蒙在鼓里。视频里这个老东西是许萌萌他妈。千真万确，我特意去查了许萌萌家里的户口，他爸早就死了，家里就他妈和他弟2人，所以他根本就不是董事长女儿。我这些天给他端茶送水、升职加薪，我全都是肉包打狗了。经理，您消消气。依我看，这个许萌萌就是故意欺骗您的，想看您出丑。我现在就把电视开除了。这许萌萌刚拿了平民英雄的头衔，又在董事长面前露了脸，怕是寻常理由不好打发吧？不如……还是你有办法呀！今天我们集团内部召开表彰大会，是为了宣扬许萌萌同志的见义勇为精神。有请许萌萌上台。接下来由销售部的吴经理为许萌萌颁发荣誉证书及2万块钱奖金。远程集团、张氏集团掌权人到。好啊！难道这2位大佬也是来给许萌萌扯场面的？毕竟人家是董事长的女儿，给董事长面子也很有可能。恭喜啊，许小姐！不过，既然许小姐成了集团的表率，那欠我们的钱什么时候还呢？欠钱？我什么时候欠你们钱了？嗯，这……许主管，
这一叠都是集团内部需要审批的问题，我着急汇报给董事长，麻烦你签一下。是你骗我签了这些条款。你们集团内部的事情我管不着，不过我知道这白纸黑字，明明白白、清清楚楚写的是你的名字。要不是看在你是许董事长的女儿，我们怎么可以欠这么多的钱？徐小姐，还是尽快把我们这1个亿的账平了吧。我们集团也有5000万的账要平，我1分钱都没有收到。这些借据是谁送给你的？你们找谁要钱去？徐大主播，你不是想赖账吧？许氏集团早就封杀了袁成，我们怎么可能还会有利益往来？哎，徐小姐，你要是还不还钱，我们可去找你父亲去了。许萌萌根本就不是许董事长的女儿，你们2位老板都被骗了。什么？许萌萌不是董事长的女儿？那我们的礼不都白送了？就是。刚才说什么？许萌萌自幼丧父，跟着她妈妈和弟弟一起生活。前段时间她妈还来公司大闹了一场呢，台下的同事都能证明。难怪这些天金娜娜说你，原来是在这儿等着我们。好你个小贱人啊！居然敢冒充徐董事长的女儿骗我们签下借据，真没想到，我们集团居然出现了你这样道德败坏的人啊！张总、王总，这个女人现在和我们集团没有任何关系了，你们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我告诉你，徐小姐，识相，赶紧把钱还上，不然的话，我让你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吴海峰，你以为你这样污蔑我就可以任你随意摆布？只要查查公司所有人的账户，看看那不翼而飞的1个多亿到底在谁的账户里，谁是幕后主使，不就清楚？你做梦！集团那么多高层，还能一个一个为了你这样的货色去查账户吗？说那么多废话干嘛？我之前可是在他手下吃过亏。来人，给我绑了！绑了！我看谁敢！你这个小员工吃了熊血豹子胆了！张总，我许氏集团业绩斐然，您当初签借钱条款的时候，不会动脑子想一想，我许氏集团凭什么跟你借钱？少拿那么多脱实货了。我们现在说的不是许氏集团的问题，而是他许萌萌贪污公款，借钱不还，这就更不可能了呀！如果他缺钱，大可以找我要，何必舍近求远去求素不相识的张氏集团，还有和许氏集团有过节的远程集团？小子，你口气还不小！你的意思是你一个人的财力比我们这2个顶级的集团还要雄厚吗？虽然你们2家也在云城的4大集团之中，但好像另外3家的全年营业额加起来还不到许氏集团灭其徒的10分之一。这些事实，张总都忘了。好，就算你所言非虚，那是许氏集团的财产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因为我就是许氏集团的继承。我知道你想帮我，但你现在这个玩笑开的也太大了。还有10几天，我父亲就会把集团交到我手上，届时我会给各位一个交代，查清那1个亿的去向。就算查不出来，我个人也完全有能力支付这笔钱，所以你们今天谁都不准回去。这小员工，谁是董事长儿子？有人说他没眼睛，和董事长是有点像。看样子他和许萌萌关系可不一般。难道说许萌萌要从董事长女儿变成儿媳？你怎么能拿出1个多亿啊？你听我的，推到我身上，10几天之后，这就会成为一笔烂账。一人做事一人当，2周之后你们找我要。2位老总，我看他这是缓兵之计啊！现在要不回来，迟早生变呢。等等，既然有真的继承人来承诺，那我们也不是不近人情之人。哪有那么多巧合呀？先来个董事长的女儿，再来个董事长的儿子，徐董事长哪有那么多继承人啊？说得对，别人不知道你是什么回事，我还不知道吗？之前在许氏集团签合同的时候，这小子连喝酒都要躲到一个女人身后，就这种软饭男，怎么可能是许氏集团的继承人？王总，您可真是好了伤疤忘了疼。
我当时说要让你在业界出名，难道远程集团没有被封杀吗？这种男人根本就不配和许氏合作。难道真是董事长儿子？许董事长向来仁厚，他是被许嬷嬷这个小贱人蒙蔽了，才会做出封杀远程集团的事儿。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说的对，是你这个贱人才害得我倾家荡产，名誉扫地，我掐死你！看你就是不长记性。给我封杀王远成的所有财产，还有和他有关系的亲属一并封杀。你算是个什么东西，也敢查封王总的财产？你们两个骗子不知天高地厚的，胆大来这儿撒泼！你们一个两个的都来冒充董事长的继承人，在这儿故技重施，我看你们是怕一个人死得不够快。我们张氏集团是没有许氏集团财力雄厚，但我们也不是任人欺负的。今天咱们就好好算算这笔账。来人，这两个骗子给我捆起来！住手！少爷，我来晚了。少爷，谁给你们的狗胆，敢在许氏集团的地盘上对少爷不敬？这位是许氏集团下一任董事长。真的是？这不可能！王总，您之前让我帮您引荐董事长，你可彻底忘了。李助理，可是好久没见了。你个混账东西，自己得罪许少爷，撺掇我来许氏集团要账，还你两个糊涂玩意儿，自己的少东家都不认识，以后别干这行了。啊，对了，少东家，为了表示诚意，这张氏集团的1个亿的债务，就此作罢。这怎么回事啊？他不是之前来公司找你的前同事吗？怎么就变成徐总的助理了？等重要事情结束以后再跟你解释。所以你来公司之前不是男模？我什么时候是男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根本就不是董事长继承人，你千算万算，甚至找来了李助理，却没想到被许嬷嬷给出卖了。你发什么脾气？居然敢质疑我们少爷的身份！少爷，这个少爷是许氏集团的少爷，还是白马会所的少爷呀？你再敢胡说八道，下次就不是一个巴掌这么简单了。你不过就是董事长的一条走狗，谁知道你是不是跟许嬷嬷这个贱人一起串通，来哄骗张总，为的就是贪污这1个多亿的赃款。贱人，你明明知道许四爷他根本就不是董事长继承人，你说呀，你说呀！之前许嬷嬷是继承人的身份的时候传得沸沸扬扬，如果你是真的，你为什么不拆穿他，心甘情愿的给他当下属？骗子，你们都是骗子！对了，李助理，这继承人呢，我确实不认识。我这1个亿的债务，你总得给我个定心丸吧？董事长，您终于来了！董事长，这两个不知天高地厚的骗子都说是您的继承人，我倒是不知道，我许振华的儿子何时成了骗子。之前在周年庆上，我就曾想宣布思妍继承人的身份，但他想靠自己的努力干出一番成绩，没曾想居然给了一些拜高踩低的人羞辱他的机会。哎呀，原来是继承人呐，难怪平日里工作井井有条，可有董事长风范呢。你现在拍马屁是不是有点晚了？就算那个小徐总他为人处事低调，可那个许嬷嬷她确实是欺骗了大家，冒充继承人。冒充？许主管何时亲口说过自己就是继承人？不过是你们这些阿谀奉承之辈想要走捷径，对他百般恭维。更何况他一个将生死置之度外的英雄，怎么可能是骗子？金大妈，都是你呀！搬弄是非，公报私仇，居然敢冤枉继承人和许主管！徐董事长，这件事呢是因我而起，愿我听信谗言。对了，我把这1个亿的债务已经全部作罢了。没这必要，我许氏集团向来公事公办，我会查清楚那失踪的1个多亿究竟去了哪里。待到真相水落石出之时，会给你们一个交代的。你别再跟着我了。我不是因为跟你玩我的身份，只是从小到大，我身边的所有人都只在意我许氏集团继承人的这个身份，只有你，就算我只是一个小小的员工，你也会听我倾诉，替我出头。
我明白你的感受。他们当初误会我是董事长女儿的时候，我也觉得这周围的一切都好不真实。你原谅我本来就没有怪过你啊，我知道你做这一切都是为了我们。那个，刚刚你说男模是……我这该怎么跟他解释？在酒吧不小心把他睡了，还误会他是出来卖的。其实你不会听别人说什么？我发誓，我绝对是个正经人，只是曾经出了那么一点点小意外。我是被胁迫的。胁迫？我做房间，不好意思。我也。你相信我，我绝对忠诚于你。范总，你刚刚跟许小姐聊得不愉快吗？混账东西！之前在酒吧里的女人还在到处叫我生人，害得萌萌以为我是那种男人。谁让少爷你长了一张迷倒千百少女的脸呢？我不管用什么方法，务必在集团把那个该死的女人给我找出来。许小姐，之前那笔赃款已经查清楚了，都在吴海峰的账号里。他假借你的名义四处借款，还把罪名甩给你。还好我们少爷机智，已经将他绳之以法了。吴海峰被抓进去之后，这个位置又空出来了。我已经跟我爸说过了，这个位置你来做。我这不就是走后门了吗？你本来就是主管，之前又对集团有这么多贡献。来，这个位置除了你，谁都不配。贱人！之前冒充董事长的女儿，现在又靠勾引小徐总爬到现在的位置，我绝对不会让你过得那么舒服。许经理，这是给您准备的咖啡，放那吧，我暂时不想喝。许经理，我知道我罪该万死，也知道我根本就不配当您的助理，可是求您看在我们同为女人的份上，您就赏我一口饭吃吧。吴海峰已经被开除了，但你还能留下来，知道为什么吗？谢谢许经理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这杯咖啡就全当给您赔罪了。现在可以出去了吧？好，您有事记得叫我。现在许萌萌勾搭上了小徐总，你能咽得下这口气？咽得下如何？咽不下又如何？现在你不是跟我一样，都得像狗一样摇尾乞怜吗？我要是你，肯定不会把自己的命放在别人手里。有屁就放，别在这跟我打哑谜。我给许萌萌下药了，男女动情的那种。什么？谁给你的胆子？她现在可是许思妍捧在手心里的女人，你居然敢给她下药！怂包，你作为许萌萌的前男友，觉得小徐总会放过你吗？依我看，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毁了许萌萌的名节，再拍点那方面的照片，到时候还不是你要多少钱照样给。贱人，我倒要看看毁了你的清白，小徐总你会不会要？这杯咖啡有问题。妈，你怎么了？滚！别过来！许萌萌，当初跟你谈的时候，你放不进去，而且还不让放。但现在不一样了，让哥哥我好好来等等你啊！要钱不要把我放开！别说不要，那就是要啊！现在也不行，不也得让我给他戴绿帽子吗？怎么？搬救兵的时候，金娜娜已经带着所有员工出去团建了。今天就算是喊破喉咙，也不会有人来救你的。今年公司的业绩啊，利安这个项目已经涨了10个百分点，雅安这个项目涨了8个百分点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销售部下午有什么活动吗？
听说是出去团建了。团建？许经理也在吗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。小徐总，会议下午再开，我正好有要紧事。有棘手的还在后边呢。臭娘们儿，这就不是吃饭的！别忘了，你可是被下药了，一会儿别跪着过来救我啊！萌萌，别钻！萌萌，你在里面吗？没人，难道真的去团建了？徐总，都是许萌萌她过来找我叙旧，我一进门她就脱衣服，不关我的事，不关我的事。留着你的鬼话和警察去说吧。小徐总，开快点！少爷，这个药你就能帮许小姐解，干嘛还去医院啊？我可是正人君子。少爷，以我的车技，保证5分钟之内把许小姐送到医院。是他，病人身体热度已经紧了，多喝水代谢出去，后面就无大碍了。谢谢医生。我当时神志不清，如果做了什么不该做的，你别介意啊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告诉你什么？他知道我得脑癌的事了。把我蒙在鼓里像傻子一样，很好玩吗？我暗示过你的呀。再说了，这也不是什么好事。不是好事。我是很丢人吗？什么？要不是因为这个胎记，我还认不出你。许妈妈，睡了人就跑，真有你的呀！这里是医院，你小点声。敢做不敢当啊！许经理这是不想负责？给我一个名字，我可以不出声。他是想和我在一起吗？可是我只有10天可以活。小徐总，你是未来集团的继承人，没必要在我身上浪费时间吧？如果是因为我的身份给你造成了很大压力的话，我可以先不继承公司的，或者我可以先独立出去。小徐总，你怎么不明白我的意思呢？我对你从来就只有朋友情。是你先招惹我的。你如果是因为那晚的事情耿耿于怀，我可以还给你。把我当什么人？你是好人。我不想拖累你。少爷，这是您交代我给你买的花，扔了。不送给徐小姐了吗？以后别在我面前提。是您记者吗？我是许萌萌的母亲。终于等到您电话了，您是准备好要接受采访了吗？准备好了。您上次说的那笔钱，您放心，只要料足够，钱不会少您的。好。两位不用紧张啊，等一下呢，就按照我之前嘱咐你们的那么说就可以了。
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前几天，云城一则见义勇为的英雄事件引发了市民的广泛关注。今天，我们的节目邀请到了2位当事人前来现身说法。2位好，想请问一下，今天小许同志他本人怎么没能亲自来到现场呢？其实他现在正在医院做化疗，大家都只知道他见义勇为，却不知道他已经脑癌晚期了。怎么会这样？他其实只剩下10天的寿命。在10几天前，我女儿才告诉我这个噩耗。为了不让我担心，她独自于病魔做着抗争。我知道她见义勇为是想在她临死之前做一件对社会有意义的事情。她早已准备好用自己的生命去换取那个无辜女孩的生命。女孩，姐姐，你是我们的骄傲。喂，你好，是许萌萌女士吗？我是，您是？我这里是商账一条龙精品店，您的采访我都看过了，我们店决定给您免费提供一套顶级 VIP 服务，请问您什么时候方便来商议一下具体细节呢？你在说什么？如果您愿意穿着我们的寿衣为我们拍一个宣传小视频就更好了。我不需要。什么人啊？哪位？你好，我们是云城墓园，请问您是许萌萌女士吗？我是。我为你准备了一片依山傍水的精品墓，不知道墓碑上你准备刻什么字呢？这些人是生怕我还能多活几天吗？你又给我准备了什么？灵堂、骨灰盒还是冥币？说什么呢？张医生，这已经过了复诊时间了，你怎么还不过来检查啊？张医生，复不复诊的不都没多久能复吗？何必浪费这个时间？我知道你这个年纪啊，得这种病的几率打击很大，但是你也不能一点都不配合呀。头2天啊，也有一个脑癌患者叫王萌萌，本来只能活1个月，经过治疗啊，现在寿命延长到半年了。萌萌，这名字跟我挺像的。好，张医生，我知道了，那等我有空就去找您复诊。兄弟，这又遇到什么了？你上次说的你那个朋友，应该就是你自己吧？看这情况，你喜欢那姑娘，真是你妹妹啊？她不是，这不好事吗？那你还愁眉苦脸干什么呀？表白了，拒绝了。不可能，你少骗我！就你这脸，这身材，还有这家世，我跟你说，也就我是个男的，我要是个女的，我都恨不得嫁给你呢。你要是真的喜欢，就别放弃啊！烈女怕缠男，时间久了还怕追不到她。人家说了，就把我当朋友而已。人生在世，不过数十载，你要现在放弃了，等你老了肯定会后悔的呀。所以你要想不做让自己后悔的事儿，就别放弃啊！前几天我看了一个新闻，就咱们城市见义勇为那个姑娘得癌症了。没几天时间了，就人家这样的都能克服困难，你还有什么克服不了的呢？哪个见义勇为的姑娘？还真有人扒了那姑娘的资料，好像就是你们许氏集团的许萌萌。对，就是这个名儿。你说什么？吓我一大跳。许思妍，如果有一天你发现我不在了，你会不会很难过？你说那个新闻呢？拿给我看看。对，我们一定会坚强。是的，这里是城市英雄许萌萌母亲的直播间。谢谢大家的理会，感谢大家对我姐的支持。不瞒大家说，为了给萌萌做化疗，我们家里的钱现在都快花光了。不管有多艰难，只要有一线希望，绝对不会放弃的。你怎么来了？利用直播操控舆论，引导大众，这可不像是你们2个能想出来的主意啊！你把我老婆本都花光了，我让你直播赚点打赏钱，怎么了？我之前在天台的时候就警告过你们，你们不但不知悔改，还变本加厉。是谁允许你们私下接受采访，告诉大众我患癌的？
又是谁允许你打着我的名号四处捞金敛财？这一切都是我的主意。老娘辛辛苦苦怀胎10月生下了你，又把你养这么大，你是没有几天能活了，不得给我留点养老钱？就是，你呀，也就神气这么几天了。你说你一个快死的人，你管这些闲事干嘛呀？小心呐，气急攻心，嘎嘣死了。妈，别打我！打的就是你！孩子，你短命鬼你！再多说一句，我就多打你2巴掌！去妈妈，你长本事了是吧？敢在家里耀武扬威了？你以为你得了个先进个人的称号，就能够飞上天了，是不是？你之前打着我的名号去赚钱的时候，可不是这副嘴脸。怎么要替你儿子报仇啊？我要打死你这个不孝女！你说，我要是现在就同意林记者的财富，你们2个还会有利用价值吗？一个从小被虐待和家暴的抗癌战士见义勇为，是不是比你们编的故事更有看点啊？你什么意思？如果再让我发现你们打着我的名号捞钱，我就把你们对我做的事情公之于众。我倒想看看什么样的女人愿意嫁给许大宝这种废物妈宝男，又是什么样的女人愿意给你这种重男轻女、剥削女儿的吸血鬼妈妈做儿媳妇？曾经我在这里受尽了白眼和欺凌，如今真的要离开，竟然还有些不舍。徐经理，你真的要走了吗？对不起，徐经理，之前是我不懂事，给你造成了困扰，现在非常后悔。对不起，徐经理。没有的事，都过去了。徐经理，我们还能再见面吗？是你？我变成现在这副鬼样子，全是拜你所赐。金娜娜，你坏事做尽，沦落到如今的处境，完全是你自己做的。我是收拾不了你，狗子老天有眼，最后还是让我笑到了最后啊！就算你当上了总经理，获得了小徐的青睐又如何？他知道你得了病，还不是就是把你甩了，比我还可怜呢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晚了，我都知道了。我现在就陪你去医院。走。他得的是癌症晚期，没有任何治愈的可能。胡说！你宁可自欺欺人，也要跟一个快死的人在一起。你们都是疯子！就算只能和他在一起几天，也胜过别人的一辈子。我不想留下遗憾。那你们就一起下地狱吧！是我。少爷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样？别吓我！你看，你还是在乎。你不要命啊！现在还说把这个疯女人送到精神病院，让她这辈子也出不来。我没杀，我没杀！你还哪里有疼吗？那我走了。哪里疼啊？你在我就不疼，你不在我就疼。你都多大的人了，还跟个小孩似的。我爸我一放手，你就不见了。徐思妍，我已经没有几天能活了。你刚刚冲上来，实在是太傻了。我只知道我不能让我爱的人受一点伤害。我上次说的话依然有效，这一次可以不要拒绝我了。你难道还不明白吗？你就是全天下最大的傻瓜！以你的条件，你什么女人找不到啊？你知不知道，几天以后我可能会头发、牙齿全部掉光，我甚至连话都说不清楚，还可能……少爷，
我什么都没看见，你们继续。你要相信我，相信我们的爱，不管未来发生什么，我们都一起面对。那你要答应我，好好治疗，相信我，我一定会找到办法治好你的。还有最重要的一件事，永远不要说不爱我。什么？我没得病。从这个检测报告上来看啊，你的脑子里啊没有肿瘤。可是上一次也是您帮我看的检测报告呀，确诊了说脑癌晚期。难道是物质？那倒也不见得，也可能啊，你上次拿来的 CT 片啊有问题。萌萌的脑部 CT 片子出来了。我说当时那个护士怎么这么亲切，还叫我萌萌。医生，他这个 HCG 怎么搞？我看标准是0到5，赶快帮忙看看。恭喜你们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张医生，你直说吧，我们能扛得住。你怀孕了。我没得病，还怀孕了。你快掐掐我，我看看我是不是在做梦。验证过了，是真的。喂，小许同志，我是林记者，之前在医院见过的。我们电视台想在您生前开最后一场直播，还望您能赏脸。至于报酬，不用报酬，我会去。那就太好了，我把时间地址发给您。是要采访你吗？既然老天让我重活一次，一些漏网之鱼我要一并收拾掉。观众朋友好，上次的节目播出之后，据我所知，有很多的好心人纷纷向许小姐送去了慰问。这就是媒体的力量，群众的力量。许小姐，请问您的生活有因为我们的节目发生什么变化吗？这么说来，确实发生了不小的变化。那请您展开说说。其实，我的癌症是误诊，但有些无良媒体不去查清事实真相，反而捏造虚假新闻，就是为了吸流量、博眼球，确实给我的生活造成了不小的损害。林记者，你觉得呢？林青青，你被辞退了。还有上次那2个参加采访的人，提供虚假消息，追回给他们报酬，并且让他们赔偿违约金。小徐总，您就算是不和其他4大集团的千金联姻，最起码也要找个门当户对的吧？这个许萌萌3天2头的上热搜、抛头露面，对您和公司的声誉啊都是有影响的。有影响？据最新财报显示，公司借来的股价涨了10个点，近1个月就达成了去年半年的营业额。徐总在福布斯排名上升了30名。这一切都得益于你们口中抛头露面的许萌。如果不是他增加了公司的曝光度，我们也不会有这样的成就。我想，你们从来就没有真正了解过许萌。他正义、果敢、敢爱敢恨，是能与我并肩同行之人。我本来以为我这辈子就只能活到26岁。没有想到，我竟然没有生病，一定是老天给了我重新活过一次的机会。是老天可怜我，不想我一个人孤独终老。我本来以为捡回一条命已经是很开心的事了，没有想到我还遇见了你，我们还一起孕育了一个新的生命。我现在就觉得我是全世界最幸福的人。不，你是第2幸福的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拥有你的我，才是世界上最幸福的。我愿意陪你走过无数个日日夜夜，一起经历所有的喜怒哀乐。许萌萌，你愿意嫁给我？我愿意。